2021年1月31日，耶稣在生命中寻找深藏意义是每个人必要的任务。传导 John Smallman。 我们正在边缘，人类的觉醒迫在眉睫，混乱和困惑的时代正在接近尾声，尽管很可能在许多地方出现新冲突的机会正在增加。当这发生时，许多集体业力被释放，导致了混乱和困惑。不要焦虑，神圣的计划正在完美的流畅的流动，正如母神父神上帝所意愿的那样，它只是对你们来说并不完全明显，因为在你们和现实之间形成的幻觉的面纱仍然存在。当这层面纱从你们的头脑中褪去、溶解或解体时，当你们进入清醒状态时，你们会越来越意识到你们只是无法看到幻觉的真实面目。虚幻纯粹是因为这虚幻的面纱。当你们的认知扩展时，你们将真正意识到你们就是一，你们就是爱，不存在分离，一个与另一个，或者你们来自源头。你们中的许多人已经在智力层面上接受了这是真的，现在你们将开始在你们的心里感受到它。事实上，你们中的许多人已经开始感受和知晓这个真相。这一认识将为你们确认你们在理智上所接受的，你们在并且一直都在你们永恒存在的每一刻不间断的、不可分割的在神圣的存在中。这真的是非常简单的，正是你们对这一点的重新认识，把你们一直存在的喜悦带入你们的意识。作为孩子，你们和其他孩子一起玩游戏，有时他们很有趣，你们不想停下来，有时他们也不好玩，也许是因为别人在戏弄或欺负你们，从而打断或破坏了你们的乐趣。当你们进入青春期时，你们选择玩的游戏发生了变化，当你们进入成年期时，他们又发生了变化。成年可能看起来是一种祝福，也可能是一种诅咒，因为在玩成人游戏时，你们会发现自己必须对自己的思想、言语和行为越来越负责，而当你们试图不负责任时，别人总是乐于引起你们的注意。接受对自己生活的个人责任，也许是成为成年人最困难的部分。许多人发现自己无法迈出这一重要的一步，走向成熟和智慧。相反，当事情出错时，他们会选择把责任归咎于他人或他们无法控制的情况。作为一个形态上的人类，意味着你们在许多方面受到你们的物质本性的限制。从在子宫里的第一个瞬间，到婴儿期、童年期、青春期，再到成年期，成长就是要学习和处理这种状态的局限性。作为孩子，当你们第一次开始思考的时候，你们倾向于把成年人看作是非常聪明和有力量的人，然后随着你们推理能力的发展，你们开始意识到你们最终也会成为成年人。你们的父母并不像你们想的那样聪明，所以你们开始期待你们将要成为的那种假定的独立状态长大成人后的成就。但通常由于童年的经历或创伤，当你们观察那些你们认为在这些方面比你们优秀的人时，你们会产生一种感觉，你们不够优秀，不够聪明，不够强壮，不够漂亮或英俊，这就使得你们很难形成强烈的自我接纳感。许多人因此有一种内在的感觉，他们只是成年人身体里的孩子，虽然他们的身体已经完全发育，但他们觉得自己并不是真正的成年人。他们发现自己在这个成人世界里感到威胁和恐惧。他们本来希望这种状态能给他们带来极大的自由和独立感。这种不足感在生活在世界上技术更先进地区的人中尤其普遍。那里的人们强烈的需要把自己表现为他们内心感觉不到的一切，聪明而诚实的生活的有能力的人类成年人，并且经常发现自己在竞争中挣扎，向他人，当然也向自己证明自己和同龄人一样好或更好。
如果这种生活方式似乎给他们带来了一个可以接受的成功水平，他们很可能会获得一种合理的自我接受感，感觉不足的压力就会减轻。然而，真正的自我接纳并不是来自于在与他人的竞争中获胜或向前迈进，而是来自于认识到人类的状态对你施加了限制，你们可以与之合作或对抗，而做前者，接受这一现实会导致一种更平和的心态。作为前一个持续的负面流，如果呢，D思想会大大减少。在这种自然的、更放松的人类生存状态中，一个人会发现自己在寻求一种更深层次的美。在生命中，寻求更深的意义是每个人都需要解决的任务。有些人在婴儿期就意识到，作为人类，他们的生活中缺少了一些东西，而另一些人直到成年后才意识到。然而，由于你们在投生之前为自己设计的计划，在觉醒过程开始之前，你们需要学习某些课程，在你们的生命中寻找更深的意义。但是，每当一个人真正的意识到，并且所有人都会在某个阶段意识到，即使他们拒绝向自己承认这一点，对那个人来说，一切都总是在正确的时间出现。你们都有自己独特的道路要去遵循，它会引导你们回到现实的家。你们中的那些读到这篇文章，或者读到其他来自灵性领域支持团队的爱的信息的人，已经在寻找和发现那更深的意义。最美妙的方面是，无论你们走得有多深，总会有更多的路要走，更多的鼓励你们前进。因为更多的和平和欢乐在你们的生命中散发，当这继续的时候，你们会发现越来越多的人被吸引到你们身边，因为爱与和平在你们的能量场中流动，就像一个扩展和分享爱的磁性的势力范围。当然，这就是为什么你们化身在人类觉醒的这一刻，因为你们每个人都是人类觉醒过程中绝对重要的方面。你们每个人都在帮助别人，其他你们可能完全不知道的人，去意识到生命有着比他们之前想象的更深刻的意义。你们在他们生命中的存在，无论是短暂的还是长期的，有意识的还是无意识的，都在鼓励他们在自己的内心寻找这个意义。他一直在那里，等待着他们的选择，因为他们允许自己意识到他，允许他上升到他们的意识中去提升和激励他们。一个惊人的和最奇妙的奇迹正在人类集体中发生，一个从时间开始，从分离的体验发生的那一刻起就被神迹化的奇迹。这个奇迹是人类对认识、理解和知道只有爱的集体觉醒，再也不需要更多东西或不可能有更多东西了。所以，正如我先前劝告你们的，你们要庆祝，庆祝会进一步强化每个人的能量场，进一步将其整合到一的能量场中，那就是所有存在的爱的神圣领域。你们亲爱的兄弟，耶稣。